欢迎91，嗨宝宝们，欢迎91，欢迎各位家宝宝们，欢迎91，我给大家发福袋好不好？对啊，欢迎宝宝们，欢迎宝宝们，宝宝们。爱你真的没办法。看一下，来了来了来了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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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宝宝们，吃晚餐了没有？还没吃，我今天晚上不用吃晚餐，好不好？我今天没有打算要吃晚餐了，今天。嘿，宝宝们，刚才刚好在上班的时候，刚好有个男生在那边，害得我有点尴尬了都。嘿，浩浩哥哥，嘿，宝宝们，爱你真的没办法。你不觉得我歌很北齐？欢迎飞球，欢迎宝宝们飞球。啊，欢迎赵子龙哥哥。哎呀，你知道我好可怜哦，只能拍这些。我想给你们拍高级的东西，结果他只能让我拍这个，我真的很尴尬呢。不是我想给大家拍旧旧的，是真的，我没办法，只能拍这种旧旧的地方。嗨，宝宝们，我也想去高级的地方，但是我最近有点懒得出门，跑太远。圣诞节快乐！对啊，欢迎黑羽，欢迎不是我们黑总吗？欢迎林总晚安，黑总晚安，宝宝们晚安，欢迎66晚安，欢迎66晚安，欢迎宝宝们，欢迎毛绒毛哥哥，谢谢各位，欢迎开心每一天。什么？谢谢66的平安，没有，是我没有权限，谢谢66的平安夜，谢谢66的苹果。其他主播都可以户外，是这样子没错。我不知道也看情况吧。今天是晚上平安夜，对，今天晚上是平安夜。平安夜外面有点冷，还好吧？今天还好，可能我穿的比较多吧。我今天吃了很多东西，说比较有能量吧。欢迎张宇，欢迎宝宝们，可以看一下。其实我还好哎，爱你真的没好眼熟，哪里都眼熟是吧？吃了什么？我今天下午不是吃饭，今天下午我在外面吃饭啊，吃那个啊，然后我就不用吃了，所以我今天都不用吃了。有没有落晒？没有啦，怎么可能会落晒呢？没有，没事呢，不会，没事，不会。没有，我想要回去睡觉，但是睡不着，然后就没睡了。欢迎非你莫属哥哥，不会，除非是我肠胃很不好，但是我肠胃蛮好的。我肠胃这么好的人，如果说能吃到拉肚子的话，代表那个东西真的会有点问题，因为我很少拉肚子，我真的很少拉肚子。对啊，如果说吃到很多就是有食安有问题的话，他可能就上新闻了。他可能就很快就上新闻。嗨，鱼丸，嗨，宝宝们。他上新闻的话，那就会很好笑，他就会被罚钱，被罚吧。不仅被罚，可能还要做其他的事情，可能就是要停业整改一下，整顿一下这样子。我哪有嗲嗲的，还好啊，正常讲话呀。看机车泡芙吗？对啊，我想坐机车。什么是
什么是澎湃？谢谢宝宝，谢谢宝宝可帮我点点小心，我给大家发个福袋吧，帮我们唱一下主播的福袋好不好？给大家发个福袋吧。欢迎我电亮哥哥，平安夜快乐，圣诞快乐。左上角福袋可以唱一下主播的福袋呀。欢迎大嘴巴。大家，今天我觉得今天适合带大家去哪里？今天适合带大家去一个地方，你们想去吗？那边应该是有很多美女，你们要逛吗？好呀好呀，美女，有很多美女哦。欢迎红果哥哥，宝宝们，欢迎晒上哥哥。那我去那个地方吼，去看演唱会那个地方吼，会不会有人来堵我？想看我吗？看我可以啊，帮我点关注好不好？快帮我点关注，点关注不溜，主播带你上高速。想看什么？想看美女。会不会有人来堵我？想看美女，宝宝们帮我扣小心心好不好？想看美女，宝宝们帮我扣小心心，走一走。欢迎红果哥哥，你知道在哪里啊？你知道我要去哪里是不是？那你要来吗？你应该不会要来吧？欢迎香果，欢迎红果哥哥，欢迎宝宝们。对啊，没错啊，你超厉害的，这也太厉害了吧！没错。欢迎天天，天天平安夜快乐，天天平安夜快乐，天天晚安。感谢大家的亲亲，平安夜快乐，记得吃苹果哦。哦，我没有哦，好不好？我那里哦了。感冒了啊？为什么感冒了？怎么突然就感冒了？怎么回事？